佢扮到海泳嚟到第二届，吸引咗1800个泳手参加。行政长官梁振英主持名枪仪式之后，比赛就正式开始。今届赛道全长约1.5公里，以鲤鱼门三家村公众码头为起点，在西湾河海滨公园公众码头作结。男子和女子公开组比赛分别由港队泳手凌天宇和邓永恩成功卫冕。凌天宇说，虽然今日比较大浪，但大会指示清晰。邓永恩又说，女子组今次和男子组一起出发，有助他游得更加快。香港风频电视记者叶永贤报道。